记住，宁愿被绊倒无数次，一定不要规规矩矩一辈子。这个社会就是饿死胆小的，撑死胆大的。不怕边缘门槛高，就怕你边缘没胆捞。我是淘金狂人，寒门与贵族之间的距离，只有偏门才是最有机会的跨越。人有冲天之志，非运不可自通也。这里说是运。在我看来，如果你想赚钱，一个好项目就是你的运。纵然你有再大的野心和本事，没有运，没有好项目，你也达成不了你的理想。今天淘金狂人来帮你，给你一个直达天际的好项目。今天推荐的就是这个网站 ubyus.cc， 说简单点就是一个黑 U 套现的一个平台。今天我就教你们怎么通过这个平台日赚5000 U。这个平台返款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不用担心被骗。我已经操作了很久了，你们注册的时候记得填写我的邀请码 KT585， 这样我才有返点。我花时间做视频教你们，也是需要有钱挣我才有动力。如果有交易所钱包的，钱包里有 U 的，我给你们简单的说一下，你们就可以直接去操作了。1个月时间开奔驰大 G 完全没有任何问题。没有交易所钱包的，完全不懂的小白呢，也不用担心。我会把详细的视频教程放在下方，按照教程一步一步操作，你也可以轻松赚钱。那我们怎么通过这个平台挣钱呢？其实我们就赚一个返点的钱。我们来到网站主页，这里有一个自助下单，比如说我们要充值500 U， 这里填500，网站就会按照当前汇率计算返给我们多少钱。500 U 按照当前的汇率，它就会返给我们650 U。如果我们把这一单操作完，我们就相当于赚了150 U。换算成人民币，大约就是1050元人民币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想多赚一点的呢，你可以是500 U， 也可以是800 U， 甚至是1000 U。想少赚一点的，可以是10 U、20 U、50 U 都是可以的，这个你自己决定。我们选择好金额以后，点击购买，这里需要填写我们自己交易所的钱包地址，这里不要填错了，填错了就收不到钱了。填好以后点确定，到这个页面以后，我们就复制这个钱包地址，按照这个钱包地址充500 U 进去就可以了。为了节约大家时间，这里我直接跳过，详细的视频教程链接我放在视频下方，保姆级的一看就懂。500 U 我已经充好了，大约在10分钟左右，平台现在已经给我返了650 U， 是不是很简单？大概就10分钟左右，我就赚了1050元人民币。是新手的话，建议还是从小金额开始，熟悉一下流程，慢慢的加大金额就可以了。到这里视频就结束了，有什么不懂的视频下方给我留言，我看到都会回复你们的。再见。